这就是街舞开播第一期，易烊千玺队就出现了一个特别的人奶茶，以前和易烊千玺在一个舞社跳舞的好哥们。对此，易烊千玺说，我是知道他来了，因为我以前跟他是一个舞社的，我们是哥们吗，所以他的水平我了解。奶茶选择海选到易烊千玺的战队，其实多少会让人误会里面有一点靠人情关系的因素在里面。他是这么说的，他觉得刻意回避才是做，并且从一开始就想和千玺并肩作战。在第一期的时候，奶茶的表现不够理想，易烊千玺给了他一个带顶，千玺非常直接地说出了奶茶今天跳得并不好，这让别的选手都更加相信这个队长了。奶茶自己也认同这个决定，如果当时千玺给他过了，那才是真的走后门。第二期的时候，奶茶的表现非常出色，连小编这个外行都能感觉到比第一期好很多。易烊千玺考虑之后，终于把毛巾给了奶茶。奶茶特别感动，这段观众看得很感动。从千玺队长对待好哥们的态度可以看出，他真的是一个公正又专业的人，完全可以胜任队长这个位置。在第一期选手们都质疑千玺的能力和水平的时候，只有奶茶理解千玺的纠结和判断，相信千玺有自己的标准，期待他们能一起并肩走下去，取得好的成绩。图片来源于网络，如有侵权请联系删除，感觉不错记得分享给好友哦。千玺正